走最左侧车道。我们从最开始很快，叶璇和6人开始讨论，准确的说呢是被训，但他却很开心。杀猪了妈了个逼！开个100多万的跑车，你妈了个逼！真贱，我靠的你！你看他，你看他，这故意的。他是故意的。妈的逼，刚来唠叨的，前面没车不走。装啥呢妈了个逼！你看，你看，这对什么气都看你看，你看，你刹车。别了妈了个逼！我要举报你。这不是有意别你的吗？我想。你看他。可妈。蒙着。
哇吼！耶，那急了呀！我这是个粉一个姑娘。说别那么拼命了，是吧？